这世界会打击每一个人，但经历过后，许多人会在受伤的地方变得更强大。我们要去看穿山甲了吗？对，小心哦，背包小心哦。他应该是被兽夹夹到。听了非常的心疼，因为我其实怀孕的时候也是在赌命去保护自己的孩子，所以你完全可以理解他转过来失去一条腿，他还用尽全身的力气要去照顾孩子，这都是好像妈妈的天性，很感动，真的。这个真的不好走呢。就是我们人很多时候都是要需要他们，但是我们又必须要做出一些伤害他们的事情。就是如果他活那么久，然后是因为我们人为的关系，然后所以，但是这又很现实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我很感动的是，不管今天整个状况有多么的困难，他们的家，他们的一切都没有了，但就是他们非常的感恩跟感谢，我真的非常非常开心，因为我觉得我认识了非常非常棒的朋友，他们是我平常生活中遇不到，但是我觉得却更珍贵。 저도 그 자연에 들어갔을 때 그 나한테 비유해서 보게 되더라고요, 자연을. 그래서 둘이 연인 같다는 생각이 들어서 저랑 희원이도 100년 만년 이렇게 좀 같이 이 나무 둘처럼 같이 행복하게 살았으면 좋겠다는 생각도 했고